我是香菇。我常常呢听到有主人跟我说，我的狗狗有分离焦虑症。其实狗狗的分离焦虑症呢，它就像我们人有忧郁症一样，它是一种精神方面的疾病。但是到底你的狗狗是真的有病呢，还是它只不过是担心你出门？所以它需要透过专业的训练师以及动物行为治疗师来做一个复杂以及详细的诊断，才能够去判定狗狗它是否有这样子的疾病。你没有办法自己判定分离焦虑症，如果它到达一个严重的程度，它有可能是需要依靠药物来辅助治疗的。如果你的狗狗有这方面的需求，请你重视它，不要拒绝使用药物。因为分离焦虑症它其实是个痛苦的疾病，狗狗一旦和特定的对象分离的话，这段期间它是完全没有办法放松。也就是说，你的狗狗如果对于你有分离焦虑症的话，你今天出门八个小时，那它就是在家里整整八个小时，它都没有办法放松休息。如果你的狗狗是在你出门的时候它很紧张，或者是你关上门的时候它会吠叫，然后它在家叫叫叫累了，后来它就睡着了。如果是这样的话，你可以直接去排除它没有分离焦虑症，你可以放心。因为分离焦虑症的狗狗它根本没有办法睡觉，你出去多久它就会焦虑多久。所以如果说你的狗狗它不是分离焦虑症，它只是单纯害怕你出门，那你要怎么做可以让它对于你出门这件事情不要那么紧张呢？出门的时候你可以不用跟狗狗一直讲话一直讲话，或是把出门这件事情搞得这么重要，本来它没紧张了，结果你一直跟它讲说啊不要担心，等一下就回来了，然后你把它搞得更紧张了，所以它每次都觉得你出去一定有什么事情。其实你们可以去想一个问题，你家总共有几扇门呢？以我家为例子的话，这个是厕所门，然后房间一，还有厨房跟房间二，总共有一二三四，还有就是我出门会走的这个门。走进房间，走进厨房，你都觉得那个没什么，你也不会刻意的去跟狗狗讲很多的话。把你真正要走出去的这扇门呢，当成跟家里所有的门是一模一样的。你出门就出门，用一个从容的态度，无所谓的样子走出去，回家的时候也是一副无所谓，像你从厕所走出来，久而久之你的狗狗也会很习惯你从这个门进进出出的。另外呢，有些狗狗是你根本都还没有走到那扇门之前，它就已经开始紧张了。因为你出门之前会有一些前置的预备动作，比方说你会去穿外套，拿你的钥匙，拿你的手机，拿你的包包。你的狗狗是很聪明的，它每天在家里观察你很久了，它都知道你什么时候要出门，它也会知道你今天放假还是要上班，这些它全部都看在眼里。如果你的狗狗是在这些准备的动作当中就已经开始紧张了，你可以怎么做呢？让你的狗狗对于你这些动作都习以为常，它就不会觉得真的有什么事情要发生。你可以去拿你的外套出来说，你的狗本来很紧张，你就穿着你的外套，就把你的外套穿好之后，不是出门，你就走到你的沙发上面，然后坐在这里看电视，或者是你就在这里拿了钥匙之后，然后走进你的浴室里面，去里面上厕所，大便大一个小时再走出来。不要被你的狗狗看穿了你要干嘛。当你去拿这些东西的时候，每一次都是关联到要出门的话，你的狗狗就会知道你待会就要出去了，它就会开始紧张。最后呢，还是要提醒大家，如果你经过了一段时间的练习，你发现你的狗狗完全没有办法学习，然后它的状况也没有好转，它还是很紧张的话，那就建议大家一定要去找动物行为的医生去帮你做一个详细的诊断。如果说它有这样子的疾病的话，除了行为方面的训练之外，它还需要搭配药物来辅助治疗。最后推荐大家去阅读戴根基医师的这本书，这本书呢，把它翻开来到最后一页，有附赠一本小册子，这就是专门为有分离焦虑症的狗狗所设计的一套放松练习。那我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谢谢大家，拜拜。